老公在外被春耕，我领着孩子守着家。农村妇女独立带娃的日子忙得不得了。Hello， 我姊妹们，晚上好！你们的小赵来到了。由于今天停了一大天的电，今天的视频更新的有点晚了。视频的开始是下午了，我家没有柴火了，我领着孩子呢上大库里整了满一车苞米瓤子拉回家。其实呢，早晨我姑娘不干，早晨不起来。每次整柴火的时候呢，都已经是下午了，但下次呢，真得赶上早晨的时候，早晨感动啊，还好拉一点。看这块稻整的稀嫩稀嫩的，这最近这几天呢，风是嗷嗷的大呀，还阴天呼啦的。这不我娘俩在家嘛，俺家大哥在外备春耕啊，修车啥的净是活，在家里呢也指不上他，所以呢，天天的我就领着我姑娘啊，在这屯子，在我妈家呀，天天紧着忙活。这上午有事忙，没来得及拍视频。这虽然俺们这天气暖和了，但是雪还没化净，也需要大量的柴火取暖。我好歹把我姑娘哄睡着了，赶紧把炉子点起来，然后呢又上东屋来，把俺家东屋的小屋炕和大屋的炕都给烧上柴火。最近这几天呢，我有点后悔了，俺家干锅子不让我撤走了嘛，现在2个锅里面都装着水，然后呢这屋里潮气我就觉得有点大。这我干活，我姑娘好了，我来整她来了。我这走一步，她跟着一步。要有人改家呢，她自己还能在屋里玩一玩。这我烧炉子，她要长我身上，我说那就背一会儿吧。回来背一会儿，人家也高兴了。我商量她让她下去，下来吧啊。这就我俩在家，连口热乎饭呢，我要不做也是吃不上的。我商量我姑娘，好歹人家让来做饭了，这吃完饭呢就说啥也不让我刷碗。我一次尝试下呢，她答应了让我刷碗。我说这一天呢，这屋子燥的没样了。我头屋有事啊，再加上下午她磨人，我这也没干出啥活的呀。凑着我姑娘干，赶紧把水缸给淘一淘。这水缸里头又掉墙皮了。这厨房之前整的时候也没整太好，然后呢上面多少还是掉墙皮的。虽然比没整的时候要掉的少很多，但是呢一有墙皮，我这心里也不得劲儿，必须得想给它整干净点。我这在这块淘缸呢，我姑娘说她像小钱似的在洗衣机里等着我，在那嘎达玩呢。我这瞅着她干，赶紧的把饭碗给刷出来吧，这不刷也是难受啊。这头上有事没干成，下午他磨我也没出啥活啊。最近这几天呢，我打算把俺妈家厂房给收拾收拾。之前我打算跟俺家大哥一起收拾了，但是我发现呢，我指不上人家呀。备春耕太忙了，又修车、整镇压器什么的，乱七八糟活有的是。天天的他也不着家呀，就晚上回来上休。这些年呢，俺家大哥把养家的重任扛在肩上，我能做到的就是不给他添麻烦，少麻烦他。因为现在呢，怎么说呢，一年之计在于春嘛，所以说春天也是很重要的。一年的收成主要就在于春天了。咱首要任务呢是选好籽和肥，再一个呢就是播种工具，咱也得调试好、修理好。农机具呢也都加好油，保养，这活有的是。这里头捣鼓这些活啊，我都不会干，所以呢，我就把家里打理好都不错了。剩下的呢，我干着急也是没有用，咱也使不上劲儿。等到过2天播种的时候呢，我再有一个任务就是把饭给做好了，其他的我也不用寻思了。等到俺家种完地呢，我赶快就得领我姑娘上幼儿园，到时候呢，我可能清闲呢。要不的，我姑娘是我一个人带大的，真的是非常黏我，天天的给我整的，有时候心里呀，真是一点缝都没有。但是没办法，跟人生的，咱就得好好的给她领着、看着、哄着呗，要不咋整啊，姊妹们。我这期视频不太够，然后呢，我那天拆箱的视频让我结合到里边了。我那边躺着黄色的瓶是去油王，这去油王和这洗手液都是我个人掏腰包买的，因为我自己没做视频的时候也用好几年了。好多商家呢，即便是我给他卖出不少货，就好比去油王，我联系人家商家，人家嫌你咖位太低，不给你发货，不给你发样品，没办法，自己觉得这东西好用啊，我也得买。现在曝光了有好多洗衣液的活性物低于15%，然后呢，我觉得这洗衣粉真的好用啊，所以我又入手了几袋。然后呢，刚才这个蓝色的瓶的也是我花重金买的，就是花了80多米买了3瓶，这是衣物预洗剂，是清除油渍、水果渍的，到时候我看看好不好使吧。里头还有辣妈队长的冷水爆炸眼，还有去油王，就是说这些东西非常好使，所以我才续货的啊，姊妹们。我今天赶着停电，领着我姑娘睡了一觉，也是难得的一次午觉，我也算是好好歇一歇了。今天的视频就这样吧，姊妹们，咱们明天见，拜拜。